闯进了我的生活，把外套给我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好可怜啊，我的小宝贝，还要坐车那个司机。你为什么那么傻？要让他一起。这种人怎么这样子？我最近又胖了。不胖不胖。你为什么那么傻？要让他一起能胖。快来快来，坐好。我爱吃辣，你也要吃辣。我的不好喝，我要喝你的。慢慢喝，别急。我经常欺负你，你不生气吗？那你可以不欺负我吗？不行不行。好好好，让你欺负让你欺负。假如哄女朋友有进度条。我刚才梦见你跟别的女生聊天了。你又在干嘛？我你看你看你看你现在别生气了宝贝。你不爱我了吗？为什么回信息这么慢？宝贝多吃点。你怎么不这样子的？看到你生气的样子我就心疼。还有我胖了吗？很心疼。我还在生气呢。这么可爱的宝贝居然被我惹生气了，好难过。不想理你了，你走开。哼，走就走。傻瓜，我走了，你要是难过怎么办？好饿，提醒提醒，你女朋友爱的电量不足，请及时出。宝，快吃，快吃。不是陪我看剧的吗？点亮电量。宝，来了来了。宝贝晚安呢，你看。晚安。晚安。我不想理你了，我要离家出走。我走了，我真的走了。没有出口，迷失在你的宇宙。你真的不要我了吗？时空陷入你的痴迷温柔，连呼吸也会来不及。哦，都不等我，我在收拾东西呢。去哪儿？我陪你离家出走吧。行，你厉害，以后都别联系了。谁理谁，谁就是小狗。行。哟，哪来的小毛球，挺好玩的呀。这宝，我错了，别不理我嘛。我是谁理谁，谁就是小狗吗？我是小狗。怎么不说话呢？那你怎么不说话？不说话就挂了。好，你先挂。你先挂。你先挂。你先。我们吵架了呀，怎么还开视频？对呀，可我担心你会哭嘛。我好想你，如果你在身边就好了。宝贝别怕，可是我怕你好忙，你好远，你好累。彼此的熟悉，想要开口说。我不知道我有多爱你，但如果是去见你，我一定用跑的。
这么大的雨，我的小宝贝怎么一个人在路上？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在……我不忙，我不远，我不累，我想在你身边。这是永生花和520-1314的小细根，代表我要发一生一世来爱你。一辈子好短好短，幸好我珍惜你了。不要生气了，你出去，那我真走了，你出去。也许是因为天气不默契，不但是遥远距离，你要你走就真的走吗？没有口气的你还依然对我客气，是我太大意，也许是说了太多。傻瓜，我出去谁来哄你啊？是马上就好。你要通宵才回来，还要继续工作呢。是啊，小傻瓜，这才是你该拿的。我已经不是小孩了。那我也要把你宠成小孩。女孩子的手就应该只捧着花。我心疼你那么累。我不累，我要一直宠着你。这是一生只能送一人的第二钻戒，你就是我此生唯一真爱。你会一直把我宠成小孩吗？只要有我在，你就不需要长大。是我太大意。如果在18，我没能算。终于可以换个姿势了。不臭吗？有点臭，不过我就要黏着你。哎呀呀呀，男生有时候生气也是很难哄的呀。好疼！哼！哎呦，这么能忍，忍住呀！看来得用一鹤姐姐绝招呀，影流千鹤舞。忍者必须死！鬼王！哼！好啦，不要生气嘛，我面壁思过行吗？傻瓜，你这样面壁思过吧。我出门了，爱你哦，拜拜。拜拜，爱你哟。这里的书场景，这里有人沉浸，春夏秋冬时情慢慢熬成回忆。你怎么跟过来？都这样呢？对呀，你不喜欢你走啊，走就走。牵着手的默契，气死我了！总抵不过换季的寒意，你总说坚持的意义，心底里藏了多少回忆。好闻吗？我趁读书期间有活动，买了你喜欢好久的香水呀。可还固执的想找谜底，我和你之间的话题。香水是无辜的。到此为止，也许是因为天气。干嘛呀？有一只小鸭子在排队，可是怎么样都对不起。他就说对不起呀，对不起呀。Thank you.
我这次不会先低头的。那就不要低头，你出去。随着日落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。气死我了，就不能哄一下吗？在我开空调的份上，原谅我这次吗？你的三好女友来了，好饿，好无聊，好爱你。要是奶奶，我想不要了，我要吃。在这儿呢，快吃吧，宝贝。那好无聊呢，画吧，宝贝。这里画一个，还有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这里眼睛，眼鼻子，我画画呗。我好困啊，但是我想陪着你，我好爱你，我也好爱你。你说大家为什么要谈恋爱呢？多累呀、啊！是啊，是挺累的，时不时吵架，动不动分手。是呀、啊，是挺折腾的。连自己的私人空间都没有了，确实。哎，所以呀、啊，为什么要谈恋爱呢？是啊，但是我觉得有你挺好的。想陪你翻山越岭，想陪你追着日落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。哼，我走了。是你偷偷的闯进我的梦。哎呀，要生气了呀，我得赶紧追过去哄哄我的小宝贝呀。哎呀，你我什么都看不见，我现在就追出去哄你。满天星辰如烟，不及你喜欢分离。哎呀，你怎么生气跑出来了？对不起对不起，我错了。